12月19日，亚洲基础设施投资银行在北京宣布，其理事会已批准新一批6个意向成员加入，成员总数扩大到93个，成员已经遍布除了南极洲外的所有大洲。此次新增的6个成员包括阿尔及利亚、加纳、利比亚、摩洛哥、塞尔维亚和多哥。近日，亚投行行长金立群在北京接受了记者的采访。金立群表示，亚投行成立的这3年，已经向世界表示，亚投行是一家按国际高标准运行的国际多边机构。这是我刚才讲，是国际社会对亚投行的一张信任票。那么3年以后，我们初步的看到，就是一步一步的往前走。亚投行3年的表现，说明了中国政府一言必行，行必果，说明了亚投行的管理体系、公司治理是符合现代国际的机构的标准的，也说明亚投行的管理部门是严格按高标准来执行的。我认为3年来亚投行的表现已经向全世界无可争议地表示，这是一家实实在在的、切实的按国际高标准运行的国际多边机构，是具有21世纪公司治理的高标准的开发机构。亚投行是首个由中国倡议设立的多边金融机构。金立群说，亚投行是中国40年改革开放的一个重要成果，是中国承担更多国际责任、推动完善经济体系、提供国际公共产品的建设性的举措。对于美国和日本尚未加入亚投行，金立群表示，这并不表示他们对亚投行的公司治理有任何怀疑。实际上呢，你也可以看到，美国的各个阶层的，包括智库啊、政府部门啊、这个信用评级机构啊，都是非常肯定的啊。美国有很多有识之士、很有影响的人都对亚投行给予非常中肯的、客观的、高度的评价。那么我们这个银行呢，也是跟美国和日本呢是保持着很好的这个联系啊、沟通。比如说，我们雇佣美国籍和日本籍的这个工作人员。那么我们跟美国的金融机构啊也有广泛的接触。金立群表示，未来亚投行在项目过程中的国际招标，对美国、日本的企业都一视同仁，也鼓励他们参与竞标。那么我已经说了，在很多场合说，大门永远是敞开的啊，这是不会关闭。第二点呢，各个国家加入不加入是他们自己的选择。第三，无论你是不是我们的成员，我们都会跟你们进行多方面的合作。在项目的选择上，金立群表示，亚投行有一系列的投资政策、指导方针和风险管控，最根本有3个要求。第一是财务的可持续，第二是环境保护，第三是项目必须得到所在地人民的支持和拥护。此外，亚投行始终强调质量第一。我们始终强调质量第一，这是一个最基本的一个理念。因为一个金融机构、一个开发机构，它关键是能不能长期的可持续的发展下去。那么，但是你这种长期的可持续的发展，归根结底还是在于你自己从事的投资项目是不是好的，是吧？所以我们吸取了私营部门的公司的经验，吸取了世界银行和亚行等其他多边开发机构的一些经验，然后在他总结他们的经验的基础上，我们再制定自己的政策和一些规范。金立群说，亚投行的文化建设既要具有国际性，也要体现中国文化的精神。亚投行作为一个国际机构，有将近50国家的人在机构中工作，让拥有不同的文化背景、宗教历史的人在一个机构里为了同一个目标来努力，需要一种特殊的文化。金立群说，亚投行应该是一个精干、廉洁、绿色的机构。你一定是要以廉洁、清正、廉洁作为我一个非常这个占亮的一块品牌，所以我们有很严格的这些要求。所以我们的这个文化
是尽可能的体现世界的文化，同时又要充分反映中国的文化。我跟大家在一起呢，第一个我尊重大家，那尊重从高层的管理人员一直到打扫卫生的工作人员，对他们都是一样的尊重。那么为了使这个机构不犯错误，少犯错误，特别是不能犯大错误，所以每一个决策都是要在充分酝酿和讨论的基础上，就是常熟业员民主决策，到最后我做决定的时候一定是在充分听取大家基础上的。金立群说，他认为亚投行是一个新创办的机构，作为国际多边机构的一员，还有很多地方需要改进，需要建设，需要加强。亚投行还要虚心地向其他的机构学习，继续保持谦虚谨慎的态度，来不断巩固发展。